如果按照传承来看，他们讲的是所谓的喇嘛上师仁波切，啊、哦，那我们是讲说他们是转世的，啊、哦，那他们有他们的仪轨跟教理，或是他们的风俗习惯。风俗习惯也有，这些是很多呢，或是有些是政治的一些因素夹杂在里面。那我们怎么区别呢？我们要认识的是，你要学的，你要区别你，你不需要说什么是真的佛佛还是假的佛佛，你要区别的是，我现在如果要学习的是什么？如果他是出家众，或是他是在家众，有些是现在家，有些是在家众啊，说诸姑啊啊。你要学习的是，如果他跟我们讲授的是不是合乎戒定慧，或是呢断烦恼、解脱生死、自利益他的道理，这样就好了。有道理，我们才跟他学。没有道理，我们就不跟他学。他是不是真的还是假的，跟我们没有关系。他真的也跟我们没有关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跟他有戒定慧或是呢解脱传授的这种因缘。如果真的有一个佛佛，你跟他有什么关系？没有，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因为我们没有真正的在呢啊。哦，智慧上去交流，哦，所以你不要分辨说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因为这个跟我们解脱生死没有关系。请问，如果，请问我家里有两幅已往生出家法师的相片，是从结缘书的取来的，现在如果不要，怎么样处理送出去？出家法师的相片啊，如果已经往生了，或是你现在没有需要的，那你就呢恭敬把它火化掉也可以啊，啊，这些都可以的。请问在家里常常会接到推销的电话，因为太烦了，所以自己接的电话也会说不在。请问这样有没有打妄语？这样有没有打妄语？刚才我已经讲了一个例子了，请你呢有智慧的去回答啊。你说呢？本应在不在啊？啊，在不在？啊，你要看情形怎么样回答，啊，你一定会有智慧比我回答了好，啊，他在也不在啊？再问。常看呢山景、风景、是佛、是菩萨像，言语赞叹，并广为宣传，此为圣地。这样的行为是不是犯妄语戒？大妄语呢？妄语有一个重要的地方，就是你要骗他。如果你是讲的，比如说一些赞叹的话，或是只是一般我们的一些，哦，或是嬉笑的话、赞叹的话、嬉笑的话，这些都是啊，不是要骗人的话，不是真的的啊的妄语啦啊，顶多呢啊，只是说客套话而已，或是祈语而已啊，所以这些都不是真正的要骗人家的啊。好，再回答最后一个问题，剩下的明天再回答哈。师父说布施是个人发心，请问为什么在寺庙有明码标价的布施项目及
法会啊、哦，这个问题是一般来讲应该不要标价啊、哦，布施就是随个人怎么样去布施，随喜发心，这是最正确的方式。一般的寺院呢、啊，啊、哦，有些呢不能免俗的，这个也有一些原因是在家中，有些呢他要分出谁是大功德主，谁是怎么样，都是要分出有些是什么样的那个，所以这个也不是很好的现象，所以他们解释说，那这样就要分出呢，好，或是让每个人有布施的机会，所以他就分出一些价钱了。这些都是呢，啊、哦，也会让人家讥嫌或是误会，啊、哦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个人要发心，我们就站在我自己愿意啊护持多少来看，啊。我们不需要啊，啊，一定要呢，啊，说我要呢什么样的名位才是最重要的，啊，但是这里就是说呢，我们出家众啊，有时候他就不能免俗的，他就会有这些呢标价的一些呢地方啦、啊，这些其实啊，就像你说的。到最后没有解释清楚，还是有稽嫌的过失，啊、哦！但是呢，我们就只好啊，啊、哦，这个，我们以居士来看呢，就是呢，你能够护持多少就算多少了，啊、哦，那其他的呢，就是呢，寺院呢，他自己呢，在运作上。有办法啊、哦、建议他呢不需要这样，那当然是更好，没有办法就算了、哦、因为这些呢是整个一个呢大环境啊、哦、我们呢也不能够再多说什么了、哦、好，回答到这边、哦、明天呢最后一天了，我们再来谈回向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，皆共成佛道。阿弥陀佛。